大家好，我是龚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 Nicole Brothers 兄弟维修凯迪拉克凯雷德事故车的第3集。前天我们看了整个的钣金的一个部分，今天我们来看后期的一个缺失的配件的一个安装，另外的一个涂装的一个工作。上次我们看到他邀请的那位博主师傅对他这个整个车进行了一个钣金修复工作整体的大型全部出来了，包括位置安装都是没有问题的但是里面缺失了很多的一个支架，它也重新的进行了一个订购。像这么大的一个事故，然后前面撞的一个面目全非缺少支架也是很正常的一个事情缺少这个固定支架那个固定支架你在没有 EPC 图的一个情况下是很难一次性定全的他们这种家庭博主的话自己进行维修，即使配件订错了的话，订少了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关系。但是在四 S 店和修理厂它就不同了，包括美国有钱哥他修的一些事故车也不同。如果你漏订配件了，漏报配件了，这个配件的成本就需要你自己去承担，你自己的四 S 店或者是综合性的修理厂去承担，因为你没有给保险公司报，保险公司也就没有给你订到这一部分的配件这一部分的配件的价格就需要你自己去承担了，部分的钱就需要你自己去承担了。我们现在看到的，它安装的是两侧的水箱的一个集风罩护风板是个铁质的，当时就没有订到。包括水箱的上面的一个小横梁，当时也是撞没了。前面还有一个护罩，都是没有的。因为每一个厂家的配件图是不一样的大众有大众的一个系列的，别克有别克的一个系列的，我们奔驰有奔驰的一个系列的广本有广本的一个系列的，每一个图册看起来是不一样的。我最早在本田看的时候很多的图册都是一本书，而且都不是电子式的现在全部都是电子式的你只要登录账号然后就可以查询到，包括相关的一些替代号都是可以查询到。我们看一下整体的一个缝隙，这个右侧是发生比较碰撞严重的一个部位整体的缝隙非常的均匀这左侧这里还差点意思，应该是这个地方向左侧进行甩了，把这个左侧这个叶子板撞拱起来了，整体的一个缝隙还是比较的大。像这样的一个铝制，它也没有让第三方来维修就直接自己加热给它敲一下，给它整体的敲回去。这个问题并不大很容易。前几期我们呢有一个视频当中有很多评论区说四 S 店没什么进去四 S 店没什么技术全部都是换还有我们一个同行一个钣金师傅在四 S 店，就是说他也是修过很多二修的一个活就是修的一塌糊涂，根本就修不好，简单修一下敷衍了事。其实我想跟大家讲一下，澄清一下这两位的一个评论呢，其实都是没有错的。一个是站在车主的一个角度，他说的没错还有一个我们行业从业者钣金师傅，他说的其实也没有错他说的这两种情况在我们这个现实生活中维修过程中都是真真实实存在的我们客户站在他的角度上看四 S 店什么东西都叫我换这个叶子板变形了他也不给我修也直接让我换灯断了一个角也说不能修，也是直接要换。但是我们的钣金师傅呢，他站在这个他自己的角度上这个在外面修理厂修的整体的工艺达不上，技术水平达不上，副厂件在上面堆修出来的缝隙也不对有些地方变形的位置没有拉出来改用整形机垫片垫的啥的都有，根本就没有办法修如果进行二修的话，很多配件都需要进行一个更换，包括还要拆很多这个东西，都是特别的一个麻烦。他们两个说的都没有错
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还是因为钱的问题啊，第二个是因为技术的一个问题，主要这是2点问题。我给大家简单的打个比喻啊，如果您这台车在四 S 店报价1万，你到修理厂人家给你报价5000或者是5000块钱以下啊，不管是他使用的原厂件还是副厂件，你整体的维修质量是肯定没有四 S 店那样好的啊，所以啊就会造成整体的维修质量非常的低下，非常的有问题啊，包括缝隙啊、配件。我们自己开修理厂的，我们知道我们所有的利润是固定的啊，我们所有的利润是固定的。我不管用品牌件还是用原厂件，我配件大概需要一个30个点的利润啊。我用原厂件也是这么多利润，我用品牌件我也是这么多利润啊。如果难拆的话，我们加工时；不难拆的话，我们不加工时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呢，我给大家的一个建议就是，如果四 S店报价1万，你在外面综合性修理厂，人家能7000给你修啊，大概是四 S店的维修价格的2/3啊。这样的话修出来的话，整体的一个质量啊和缝隙都会很好的有一个保证。你几乎是以四 S店1半的价格修，1半以下的一个价格修，这个整个修出来只能是全部的副厂件往上面堆，这是很重要的一点。所以啊，大家也不要在评论区里去抬杠啊，客户啊他不了解啊，我们行业从业者来说，对吧？有些时候诋毁我们，心里也是挺难受的啊。我就经常被人诋毁啊，评论区啊各方面啊什么的，天天都被人骂。我们回到视频当中，这个我们简单的说一下还有一个事情，上次评论区有观众朋友问我，你为什么不说一下四 S 店的扩损问题？这个扩损问题呢，怎么说呢？其实是一个比较不好的一个话题啊。其实像我这样的小博主在更新这一些做这些视频的时候几乎已经很真诚的尽量的将四 S 店的一些情况跟大家说了。其实比我大的一些博主，某一个博主在宝马店工作了很多年，他也没有谈过这一个扩损问题。今天呢，我就跟大家谈一下这个扩损的问题。因为今天这个视频呢，我们以前也是解说过，就是一些喷涂的一个工作，所以我可以跟大家聊一下很多其他的一个事情啊。我们今天来谈一下扩损的一个问题。扩损顾名思义就是扩大损失，那在四 S 店和修理厂都是经常发生的一个事情啊。这个扩损呢，其实也要分几种情况。我给大家简单打一个比喻，我上次那个评论区那个朋友跟我说的意思他说的那个意思我可以明白扩损四 S 店和那个综合性修理厂扩损，比如说我这个车前面稍微撞了一下，其实2个大灯是好的，但是呢到修的时候呢，他就把我2个大灯搞坏了，给我换了2个大灯给我换了把我2个原厂大灯换掉了本来没坏，他把我搞坏了就是扩大损失。这个一方面呢，从四 S 店和综合性修理厂呢扩损之后，第一个它增加了产值，第二个呢也是增加了一定的一个利润，所以呢经常会扩大一些损失这是第一种情况也是最阴暗的一种情况。还有一种是第二种情况，第二种情况是你这个大灯轻微损坏是可以维修的，但是车主就非要换那我们没有办法，我们只能去扩大损失，在保险公司没来之前去扩大一个损失然后让把这个灯进行一个更换掉。第三种情况，那就是保险公司定损员会要求我们因为系统的一些各方面细节的原因吧，包括以前的价格不够或者是本次的定损价格上不来会要求我们也不是说要求暗示我们去简单的去扩大一下损失，将这个维修价格定起来给客户维修好这是扩损的3种情况。我那个评论区那个博主呢，跟我那个观众朋友呢跟我讲的意思就是，我们经常是为了挣钱去扩大损失像这一类的情况在以前是非常的一个多，在现在还是有，但已经减少了很多了扩损。
他说的那些情况，现在在我们看来，4S店或者中国修理厂，我们都干过，我都干过。我在中国新修理厂任车间主任，任了2年多，事故定损我也干。但是呢，修理厂整体的扩损要多一点，综合修理厂扩损要多一点。像4S店现在整体的扩损也是比较的一个少。第一个是保险公司的这个法规第二个就是一个措施是越来越严格越来越严谨，很难我们去扩到损。比如说你撞到了机盖，前面轻微的追尾保险公司到达现场后，或者你到快赔中心到达现场后，保险公司在拍你验车照片的时候，会在你机盖上面贴上他们的二维码。这个二维码你机盖不能打开，你到4S店进行定损，必须要等我保险公司定损员到达了之后，你才能打开机盖当我面打开机盖，然后我们才开始，你才能拆解，防止你进行二次破坏造成扩大损失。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我们4S店自身的包括中国修理厂自身的一些问题。你像我们现在奔驰的一些大灯、奥迪的一些大灯、宝马的一些大灯都是非常非常的一个贵在这里还要强调一下，主要的扩损就是扩损一些大灯、水箱冷凝器之类的其他的东西扩损没有什么意义你不值钱尤其是大灯。我们再讲一下这个大灯的一个问题，从我们4S店角度出发，我们现在不管是奔驰、宝马、奥迪这些大灯，凯迪拉克这一些大灯都是非常非常的一个贵的你即使扩损了你把几个角扳断了，其实没有任何的一个意义。4S店会强烈要求你进行维修其实所有的大灯角都可以维修的好，你不管断几个，你有4个固定角断4个都可以给你进行维修好所以我们去扩一个大灯，其实根本就没有什么意义。包括冷凝器现在的有一些变形他们都不会，保险公司也都不会给我们进行一个更换。你看我们奔驰的一个冷凝器8、9千原厂冷凝器8、9千，你去扩个冷凝器，对吧？如果碰撞位置比不上，不好意思不赔，这个风险真的是太大了我们几乎是不会去扩损的，几乎不会去扩损不是几乎不会，我们是根本就不会去扩损的因为没有意义，中间带来的一个沟通成本真的是太大了。如果到时候你把灯扩坏了，保险公司不赔，那你真的是废了这是第二点。其实呢，这一个扩损的这个现象呢，其实在我们这边有一家宝马店，其实还有的因为它的扩损方式比较的一个特别比较的一个比较的一个新颖，但是这个是实在是行业内幕，咱真的不能说了如果大家想知道的话，可以评论区告诉我，我到时候去了解一下，我去跟大家隐晦的跟大家去讲一下这个扩损呢，就是客户有时候也是不明白，尤其是从大众丰田什么合资品牌一些中档车转变成豪华品牌，比如说转换为奥迪、转换为奔驰、转换为宝马挣钱了之后换了这些好车，前面轻微撞一下10来万，轻微蹭一下1、2万，稍微的碰撞一下4、5万，这种情况他们就会很不理解。我以前那个大众前面撞一下也就修2万块钱，我这个大灯稍微的抵一下，换个叶子板，换个大灯，换个保险杠，你就给我修了3、4万对不对？其实这个是整个的配件成本非常的贵跟我们这个其他的没有什么关系不是说我们去把你车辆怎么了把你车辆怎么搞坏了，对吧？没有。这就是扩大损失的一个原因还有一个我们后续的我们在日常工作当中现在是否在进行扩损的一个产生的一个结果我们回到视频当中吧，今天这个就暂时就聊到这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想知道的，可以评论区告诉我。其实这个太内幕了，其实也不能说每个行业都有一个内幕，你就是干水电工，你就是做 PLC 维修其实都有一定的内幕不能讲得太明白这里也跟大家简单的去聊一下。我们回到视频当中，Nico Brother 刚才对整个的一个钣金部位，包括外部的一个板件进行了一个除脂打胶的一个工作刚才我们看他那个打了钣金胶，他这个钣金胶打的就是特别的一个难看，没有大神打的那么好看然后现在就将整个的钣金面进行一个喷涂的一个工作，色漆喷上之后直接喷光油也可以称为清漆，有些地方也称为亮油这样的一个油漆
整体喷出来也是非常的一个亮啊。这个喷涂完了之后啊，就可以进行一个晾干啊。今天的视频啊到这里呢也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一个收看，谢谢大家。